再过几天就是农历的春节，我想家家户户都会聚在一起大吃大喝。那这个时候，医生最担心的就是传染疾病的群聚。像如果各位民众有经过感冒诊所的话，会发现人满为患，因为流感越来越多了。今年其实在临床上有观察到，民众流感疫苗接种率非常低。为什么？因为今年流感来的比较慢，大家会想说，好像之前是新冠，大家比较害怕，流感好像没什么，到时候如果小心染上流感，还有特效可以吃。可是问题是，大家都忽略到，有时候特效药它如果没有办法第一时间给予的，它症状还是会延长很久，症状还是会非常严重。尤其是一些高风险的朋友，他的症状有时候会严重到住院，甚至严重到危及生命这样的一个可能性。那流感这个病毒，它其实顾名思义，它就是流行性感冒病毒的一个传染。那一般它会分成4型，我们有 A、B、C、D 型，但是比较容易造成周期性流感，大概就是 A 型跟 B 型，因为它比较特别，它会有一些细胞上面的一些变异，所以当它基因变异之后，你可能身体，即便你以前难过，但是你这个抗体还是失效。所以为什么每年都会接种流感疫苗这样的状况？它流行期间大部分在12月到隔年的3月，所以我们在10月开始，政府就会针对一些高风险的朋友做一些流感疫苗接种这样的服务。可惜今年接种率非常低，所以像目前我们在临床上看到很多不小心染上流感，很多都并发所谓重症。像上礼拜又有2个人因为心肌炎去住加护病房，所以各位民众还是要非常小心。那 A 型流感跟 B 型流感它的一些差异性在哪 ？A 型流感跟 B 型流感它其实跟感冒还是一样，很像，它可能会咳嗽，还是会喉咙痛，还是会发烧，但是最重要就是它一旦发烧之后会让你全身倦怠，非常不舒服，全身酸痛，高烧不退，头炸痛。那如果说你没有第一时间使用所谓的抗病毒的特效的话，其实它很难压下来。所以我常跟一般民众讲说，流感你很难错过。因为你太痛苦了，你只要第一个医生没有把你诊断出来，你会找第2个医生，第2个医生就会有警觉性，就会想要帮你做筛检，赶快把它抓出来，赶快投予所谓的抗病毒药，才会很快压下来。只是我刚好提到重点，如果没有办法在24小时之内投药，或48小时之内投药，等到你之后想要再用药，有时候都为时已晚，而且症状都会拖很久。所以为什么这个病毒会那么讨厌？而且流感它的传染力非常强，不管是 A 型、B 型都一样，你可能只要接触过后，你可能在1天2天。它马上就直接爆炸，马上就直接病毒就快速分裂，所以疫苗大概是预防流感最好的一个方式。当然，平常因为卫生，我们常来宣导勤洗手、戴口罩、多喝水，一些营养保健品的辅助，应该也是非常重要。重点就是早晚温差又非常大，寒流来袭，所以一般民众建议早上起来之后，赶快来杯温开水，戴个口罩，衣服洋葱式穿脱，比较热的时候稍微把它脱掉，稍微冷一点，赶快再穿起来。如果说身上有稍微有点不对劲的状况，务必你在聚会的时候还是要戴上口罩，尽量分时保护一下自己。觉得不对劲，立即，因为现在就医非常方便，我们赶快请专业的医师帮你做一些判断，这样子。希望今年大家都可以顺利的度过这样一个病毒大危机，